今天带大家看一下最新款宝马 Z4 升级中尾段排气到底有多炸。客户选择的是 RES 中尾段阀门排气，其实这个品牌大家并不陌生。首先我们将原厂的排气先拆下来，不锈钢304材质，鱼鳞焊接工艺，1:1原装位，无需切割焊接，安装非常方便。原厂的尾喉平平无奇，重新给它更换一套锻造纹的钛纤维尾喉，隐藏式走线，智能感应手势控制，方便使用。看效果。